在这里的一些这个科研成果，听了这个刘鹏同志这个一些情况的介绍，特别是看到我们这么一个完全是朝气蓬勃的是吧，充满这种青春活力的这么一个创业团队，感到非常高兴。因为现在啊，一个国家的强盛啊，我们叫做这个国力的竞争啊，归根结底是人才的竞争。那么这也是我们几代啊，这个中国人的夙愿。所以这个老一代的科学家就钱学森这一代是吧，回国之后呢，就是致力于这个两难一心啊，这个事业，最后呢铸造了这种辉煌的业绩。这个是爱国精神的一个象征。那么看到你们呢，我也想到是吧，在改革开放的这个年代是吧，在我们新世纪这样的一个情况下，你们也是同样的目的啊，也是这样的一个实现伟大的一个中国梦的啊这样的一种探求，又回到祖国，致力于这样一个事业，而且呢在脚踏实地的啊，在这里起步，在这里发展，我们看了很